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颜值、身高、才华哪个更重要？白鹿被问相亲标准，答案太让人意外。每逢周六之时，又一次迎来了你好星期六。倘若要提及有哪部综艺节目历经多年仍旧能够让观众们满怀期待的话，那么毫无疑问当属好六了。全新的话题，热门且热播的影视剧，频繁出现的金句，并且加之那铁打的主持人何老师以及不断涌现的高热度明星们，节目历经迭代升级后，依旧持续给予无数观众满含期待值的周末时光。最新的这一期《你好星期六》简直堪称看点满满，老面孔何炅、杨迪、李雪琴、于洋、孟佳以及黄子弘凡等人依旧现身。新剧北上尚未播出之时，白鹿、欧豪、翟子路等惊喜加入，单单这阵容就着实让观众感到十分开心。而在该节目里的这4个环节皆设置了4重挑战，既具备创新又充满笑点，展现出有趣且饱含爱意的情形，将嘉宾们的短处与长处毫无保留地呈现出来，给观众带来了众多的欢乐。众所周知，李雪琴凭借其聪慧的头脑以及锐利的辩论才能而声名远扬，在节目中同样肩负着丝毫不亚于何老师、杨迪等资深老手的言辞交锋之责。谁又能料到呢？当真正到了玩游戏的时候，凡是碰到需要运用肢体动作的状况，雪琴竟然未曾赢过呀！节目设定了这样一个你追我赶的争夺赛，他与于洋搭档，需要其中一人坐在转轮上，等到队友将绳子拉完后，就晕头转向的迅速冲向终点去争夺装有游戏积分的锦囊。未曾料想到的是，众人已然朝着终点冲去展开抢夺了，这一组这才开始缓缓的起步，着实让人既觉得好笑又心生怜悯。在与搭档相互追逐较量的过程中，李雪琴再度与于洋搭档，他们需要在2人3足这样的状态下追上白鹿和欧豪，否则就会面临被戴上假发的惩罚。该怎么说呢？能够明显看出，雪琴已然竭尽全力做到不成为负担了。她那右脚被于洋拽着向前快速奔跑，左脚疯狂地去追赶右脚的这种情形，着实让我笑得腹肌都疼起来了。随后，那热衷于看热闹且唯恐天下不乱的黄子弘反走上前去进行模仿，甚至险些把何炅都逗得笑出了泪花。网友戏谑地说道：“此种四肢不协调的这般状态，莫非是在模仿我吗？笑过这个又笑那个。”身为顶流的白鹿，为观众们带来了众多经典之作，而他的感情状况一直备受关注。于这一方面而言，该节目的互动设置环节简直可谓是极为狡猾的。极限之问：于相亲之时，针对颜值、身高以及才华这3者，你会怎样进行排序呢？你最为看重的究竟是哪一个呢？作为婚恋市场上的千古难题，可以毋庸置疑地说，当这一提问出现之际，无论是台上作答的白鹿，还是场下一同作答的队友们，着实都颇为为难。就如同杨迪所调侃的那样，现今颜控如此之多，必定都想着去挑选外在。这亦是在节目之中，正常的答案显然不太好意思如此直接的予以回应呀。未曾料想到，杨迪方才刚对其予以分析完毕，紧接着白鹿便举起了他自己的答案：颜值、身高、才华。哎呀呀，虽说大家都彼此心里清楚明白，可你也不必如此这般实在呀，鹿鹿子。面对众人的调侃之时，白鹿的反应着实让人觉得颇为意外。他道出一句：“对啊，没错，我就是这般肤浅的人。”既俏皮又极为充分地展现出了他的真性情。不得不说呀，节目组和白鹿着实是一个勇于发问，一个敢于回应呢。仅短短1个半小时的时间而已，
却着实让人觉得自己的嘴角从未有过放下的时候。无论是杨迪和何炅之间的搞笑互怼，亦或是孟佳所呈现出的喜剧效果，亦或是黄子弘凡的呆萌有趣之处，以及那北上铁三角的相爱相杀状况，皆让整个节目的节奏既充满趣味，又不至于显得松散。不得不讲，在这档节目的游戏设置以及嘉宾的挑选方面，你好星期六向来是技高一筹的，无一例外都契合了想要在综艺里获取放松和欢乐的需求。同样也是由于这份用心以及创新，才致使这档节目的长盛不衰。你好，星期六全员北上，谁是你心中的最佳搭档？你好，星期六重回奋进勃发的2000年，北上主演白鹿、欧豪、翟子路、江河于洋、孟佳、黄子弘凡以及何炅、李雪琴、杨迪、吴泽林一同进行好6阶的创业比拼。8位嘉宾将通过创始人选择员工、落选者反选公司等环节分成2队，通过游戏对决获得创业资金。比拼间隙将开放3次时光杂货铺，每人都有机会购买道具改变命运，最终资金最少的4个人将获得加班陪看惩罚。快来一起加入本周的创业之旅吧！欧豪重现你是我的神明场面，翟子路杨迪舞蹈猜词小能手。游戏正式开始前，8位嘉宾需要先进行公司分组。而作为创始人之一的白鹿对员工的要求，竟是在综艺里面当过神的，瞬间笑翻全场。主角欧豪秒红温，何炅则大喊为什么我又在啊？随后欧豪更是复刻了单膝下跪的姿势，对白鹿说道：现在你是我的神，完美重现名场面。第1轮游戏环节，每队4人轮流出列跳舞，跳舞者需用舞蹈表达出关键词，让队友猜测，猜对更多的队伍获胜。翟子路对每一段音乐的舞蹈都信手拈来，让众人惊叹你都会跳，还多次猜中一些较难的词语。杨迪更是游戏高手，不仅用丝滑又帅气的舞步展示出了5个字的关键词，猜题时也能迅速对接队友脑回路，让欧豪和白鹿双双感叹迪哥好厉害。第2轮你追我赶争夺赛环节，嘉宾们两搭档，每轮每组各派1人坐在绳圈上，另1人扯住绳子往起点跑，绳子扯完后，绳圈上的人跑回起点争夺装有好6币的锦囊。为抢到吊在单杠上的锦囊，各组嘉宾可谓是各显神通。黄子弘凡将孟佳高高背起，欧豪更是一把抱起白鹿，多次尝试后终于抢到了锦囊。白鹿相亲排序颜值第1，孟佳大胆发言白欧不甜。第3轮默契考验环节共有2个游戏，2组嘉宾轮流答题，1人作为答题人回答问题，其他队员猜测答题人的答案，答题人选择1位队员同时揭晓答案，答案不一致的2人需接受水泡惩罚。首轮作答的白鹿被问到相亲时更看重对方的什么特质，出乎意料地选择了颜值、身高、才华的顺序，被杨迪调侃先的看脸才有进一步接触的可能性。白鹿也十分实诚地说：“我就是这么肤浅的人。”而孟佳在回答哪一对影视剧搭档克不动时，竟大胆写下白欧，并解释道要先看了才能克啊，还让白鹿欧豪现场还原北上中的浪漫桥段，引得全场观众欢呼。答题之后，嘉宾们需两组队进行困难版丢手绢游戏。作为逃脱队伍的白鹿和欧豪，即使处于2人3足的模式，动作也是轻盈迅速，默契十足。而作为追逐方的于洋和李雪琴，却因身高差前进的十分困难。李雪琴最后甚至被于洋扯着走，黄子弘凡更是贴脸开大模仿起了李雪琴，场面好玩又好笑。这期你观看了没呢？那么哪些令你印象最为深刻的那些名场面都有哪些呀？在评论区进行分享吧，让我们一起尽情欢乐无穷哟。